在今年第二十号台风潭美，今天凌晨两点生成，预估在未来会往西北偏西方向朝南海前进，对台湾没有直接影响。气象署分析，虽然呢台风距离远，不过外围环流的范围较广，也不排除会跟东北季风产生共伴效应，在大台北地区还有花莲、宜兰山区会带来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。周四、周五会是台风影响最明显的时间点。今年第二十号台风潭美周二凌晨在菲律宾东方海面生成，预估将往南海方向前进，且移动速度变快。气象专家林德恩分析，太平洋高压提早东退，北方高压顺势接手环境使流场的导引角色，这也使得潭美台风向西运动分量增加，运动速度也比周一时要快6至12小时。而气象署分析，虽然潭美台风对台湾没有直接影响，但外围环流恐会跟东北季风产生共伴效应。强度上来讲，我们预估是以青苔到青苔上限这样的强度，但是它整个环流是很大的，它外围的环流跟地形的作用，甚至要提防跟东北季风也有作用，这时候在北东的雨呢也要特别的留意，我们要提防有共伴效应的可能，这个是有机会发生的。气象署分析，周四到周五台湾附近会有东北季风加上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大台北东半部地区有大雨或豪雨几率，而大台北山区、宜兰山区、花莲地区更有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几率。周四周五也是台风外围环流影响最明显的时间点，而不止北部，东半部、中南部也要特别留意。天气风险公司提醒，周四台风距离台湾最近，尤其是山脉棱线附近的区域可能会有较明显雨势，山区的天气会比平地来得恶劣许多，风势也会相当强烈，如果有安排登山活动，建议取消或改期。而在台美台风远离后，恐怕还会有台风生成。低压带的在更东边的地方有一个热带扰动在发展，那未来呢它也会逐渐的接近，那也要留意它的这个未来的发展。气象专家贾欣欣分析，下一个台风有望在周六生成，而后续影响还有待观察。记者陈玉成、陈建国台北采访报道。